神经，为什么如果是王伟义所写的那张文章，有什么不对的地方？为什么不要诉他？这个是你这样采取行动，用煽动法令来控告他，这个是违反新闻自由，也违反基本人权，也违反民主。同时，我们昨天已经强调，他们有双重标准，而且这性的滥用权利，滥用他们的权利来控告任何人，包括选择性的控告，是因为当这些国政的撒谎的时候，引起种族憎恨的时候，他们就没有事。比黄伟义所写的严重过100倍也没有事。但是这个不是说我们要你用这样的法令来对付他们的。那尽管你能够对付王伟义，为什么不能够对付其他？双重标准。第二就是说，如果是真的有不对的地方起诉他了，这个才是一个正确的做法。为什么不起诉？用这样的法令，好像不是单单要封口，可是要逼他收笔，同时也要中介结束他的政治生涯。所以在这方面呢，当然行动党跟宾州政府会为他伸冤。那如果是这样的话呢，改次我们也应该要求每一张文章也是同样被对付。那改次我们来起诉这些煽动性的爆款，起诉来干嘛？他有一些乌杜善写的种族憎恨的这个文章，好严重哦。我们诉拿大赔偿，而且如果华文报的文章每一条要追究的话，像很多文章那些马华文化打手天天在中文主流媒体、中文报主流媒体刊登的话，就是每一张要起诉而要报案，这简直是违反新闻自由嘛！我认为是人民的眼睛是雪亮的。你如果是讲一些话，我们能够反驳，最少回应钱；如果没有回应钱，就没有办法了。如果一些报款好像不给我们回应钱，我们没有办法。那时候你有没有选择之下要采取行动？但是如果有回应钱的话，我们也接受你上网，最少我们能够有这个回应钱来纠正。好像我们讲说这个文件这样，这个文件天天说我们每一年的预算案赤字，讲了几多次也是说我们的预算案我们有赤字，对。anggaran 就是 estimate 就是说预测是赤字，但是结账的时候每一年赚钱，但你有谈我几年没谈的，每一年赚没有一年没有赚的，所以我们做生意我们也知道，那都令做生意也知道 profit forecast 有时候多有时候少。正常的吗？那些人不会做生意，干嘛要管我们国家的财务定的actual figures and estimated figures。预算的数字和最终的数字。最终预算的数字有两个不一样。OK， 我们明年预算案，我们说2016年我们是预算是这样，但是2016年尾结账的时候说，其实。什么？这个最终的数字是我们赚钱，不是好像我们想象亏钱。OK， 为什么我们会说我们会有赤字？为什么每一年我们算是有赤字，但是每一年赚钱？为什么我们不能够算得比较准？主要为什么？因为你要知道法律的程序是这样，我们要征用土地，所以土地它时常放高，多一个 contingency 25%，就好像你征用一块地，1000万。你一定要放一个 contingency， 最少250万，有可能也是可以到500万，这个是法律规定的。万一他有
多超过这个数目的话，你就能够还。第二呢，我们的计划，我们的工程计划，你知道啊，那些 JK 也好，还是什么政府部门也好，他们所给予的这个计划做路啊、做估期啊，耗资几多钱，其实它的那个数目是更高的。如果你没有公开招标的话，就是那个数目。但是滨州不一样，滨州有公开招标，公开招标了过后，我们是找最好的承包商，他标的最漂亮的价钱，标到价钱最漂亮，当然是比较低了，所以那边就可以省最少30%。如果你没有公开招标的话，对，但是有给一个公开招标的话，他们说哦，那个计划预算是这个数目，但是呢，总数借数结账的这个结账的数目不一样，因为我们在公开招标过，你拿最低的价钱，多少比我们预算的数目最少30%，有时候少更多。所以就是因为这样，每一年我们预测会亏钱，但是因为我们有公开招标，我们征用土地过后啊，那个数目啊，我们说放这个是政府规定的，每一个做也这样，放更高一点，万一要给多一点，要赔多一点，所以他们就放那个多，最少多20%，那过后没有就是这笔钱省。可是真正省的就是那个工程计划，你公开招标真的是省很多钱的，真的是省很多钱利润。大家明白吗？所以我每一年是预算是自制的，但是呢，总数、借账过后，每一年赚钱，没有一年亏钱的。而且如果是这样做是错的话，为什么总稽查是根本没有批评或者是怪过滨州政府？因为这个一向来州政府算的方法算的惯例，根据我们的法律。所以好像我们讲说，你如果是每一张那些文章啊，一讲说我们每一年是亏钱的话，那些文章那些文化打手来自马华民政，天天在那个报纸上刊登我们懒得要回答。如果是针对王宇这样讲，他也要追究。我们追究，我跟你讲大家不得空，天天要上法庭包括报馆天天上法庭不是因为针对报馆针对他们，你要作证这样这个不是代表报馆的，这个是代表这个写专栏人士所写的，要不要这样要不要我们天天上法庭但是我们尊重新闻自由所以如果是这样的话，文章也要去针对，叫我来改出我们针对文章怎么样？那些马华文化打手天天所写的文章是撒谎的，要不要上法庭？天天上法庭，每一个礼拜上3次法庭，要不要？我们没有这样做，因为我们这个尊重是新闻自由，只是给我们回应钱就够了。好像我们讲这个预算案是一样，同样的情况。他们讲片话一流讲片话一流，但是我们尊重新闻自由，所以我们就没有去采取法律行动去针对，我们只是用回应权来回答。如果是没有给我们回应权那个就报馆就是没有给我们新闻自由，那个报馆就跟这个无善一模一样只是可以针对你根本没有给你权利和机会回应